在这个单元中，我们要介绍一个 APP， 叫做怪物闹钟哦。怪物闹钟，那这个怪物闹钟呢，第一件事情，它会询问你是不是要有所谓的许可权获得啊。你没有设定的话，它永远每次你一启动怪物闹钟，它都会询问啊。那完以后，然后在这上面你会看到很多的闹钟的样式。有颜色白色的就表示说干嘛？它现在正在执行中。灰色的表示没有执行中啊。那如果说你想要增加的话呢，你可以点下面那个黄色加号的地方的钮，点下去，它会有一个闹钟啊。点这个闹钟，那你就可以设什么时间点要提醒你，比如说每天晚上的10点。怎么样然后呢，注意到要设置10点之前，你要上面先设游戏你要跟他玩什么游戏啊？它这个公闹钟里面主要就是要玩游戏这样有没有？然后选好游戏以后按选择。那万一你想要看结果怎么样？这游戏什么结果？你可以预览就会让你看得到，有没有？开启声音就这样子，他就要你这样把花瓣弄掉，花瓣直接把它弄掉，有没有？有没有？要弄几个？弄掉3片，有没有？就这样子，它有点很那个的，好了以后呢我按取消就但知道它是玩游戏什么，那你可以按选择，然后再来你就说闹钟的重复是要哪几天那比如我每天，我就把每一星期到星期天都把它点下去，然后呢，你的闹铃声音是要哪个声音，那可以让你选择基本的，然后呢按储存。然后你可以选的类型，就是说你这个提醒你是要用声音，要不要震动你可以自己选择。然后音量大小然后要不要使用参数模式有黄底的都表示正在使用中的然后再来是你闹钟颜色要什么颜色要不要留言要不要留言假如你要留言什么该睡觉了。你就把留言写上去就这样然后呢，不玩游戏直接关闭闹钟，就是说上面你选的游戏，你不玩它的话，它就直接把闹钟关掉关掉。那好了以后，设定好了以后，我们就按储存，它就会说确认设定时间在11小时01分吗？取消，我的时间应该是怎么会11小时？我要10点。10点的时候 ，OK， 按储存。10点有没有是对的？确定。它就会通知你5个小时47分后，这个闹铃会响起来像你会响起来。那我们按取消它通知不要理它，所以说你就看到有没有有你设定的这个闹铃然后上面还会有一些广告，有没有这个你大概知道就好。它这个 APP 会显示一些广告显示一些广告。